人类的觉知是怎么来的？上一期说到，外星人和创世者也拥有觉知，但其实这是简单粗暴的说法。其实这么说是有误的，因为某些外星人和创世者是只有觉没有知的。所以说外星人和创世者也拥有觉知，其实不完全正确。那么实际的状况到底是怎么回事？就让本期详细的解释觉知的由来。人类身为源头分形的证据在觉知，那么人类的觉知又是怎么来的？其实人类的觉知跟源头有些相同，有些不同。相同的是什么？不同的又是什么？这就要从源头的状态说起。源头天生自带着觉的功能，对于源头而言，一切都是它的对象物，所以源头的觉又名绝对觉、源头觉。源头内的一切完全没有分离，但同时的是，源头内的一切也没有任何的隐私和个体性。源头没有任何的震动，所以也没有光，没有爱。源头完全的平静清净，也因此是完全的死寂。但也因为没有震动，所以能包含一切的震动。没有光，所以能包含一切的光。没有个体性，所以能包含一切的个体性，能从一切的部分去觉察其他的部分。当源头内有些部分渴望拥有独自的生命，希望跟源头内其他的部分不一样，经过源头的成全和支持，那些源头的部分开始有了震动，震动就产生了光。当那些源头的部分开始有了震动，有了光，就跟其他的部分因为震动的不同而产生了区别，形成独立的生命。也由于震动产生的光频不同，所以从此时开始，那些有震动的生命彼此之间再也不会真正的相遇，再也不见，直到永恒。但孤单换来的是，从此时开始，每个震动的生命开始有了自己的世界。他们从源头而来，也继承源头的绝对觉。只是跟源头的绝对觉不同的地方在于，源头不会震动，所以能从源头内的所有部分去觉察一切。自身震动的独立生命，震动局限了自身的觉察，使自身不能从源头内的所有部分去觉察一切，只能从自身去觉察一切。所以源头的绝对觉在这个自身震动的生命上，只剩下能从自身向外觉察对象的功能，不同于源头能同时从一切的部分觉察到其他一切。这个自身震动的生命无法从一切的部分觉察到其他的部分，使它只能从自身觉察到一切，而无法从其他的生命觉察到一切。所以这个自身震动的独立生命，它的觉相对于源头的绝对觉，又名相对觉、个体觉。这些自身震动的独立生命，是因为振动频率跟其他的独立生命不同，所以再也不会相遇。所以如果想要相遇的话，就需要调整振动频率跟其他的独立生命相同。然而自身的振动频率是调整不了的，但由于它们来自于源头，继承了来自源头的一切能力，包括成全和支持自己内的一部分去产生新的振动。于是许多自身振动的独立生命，为了排解无聊和探索自己的各种可能性，他们各自在自己内创造了频率相似的世界和载具，并且将自己内的一部分投入其中。由于他们自身振动的频率不同，所以他们在所投入的世界和载具也不会真正的相遇。但由于他们在自己内所创造的世界和载具的频率相似，所以他们能透过那个世界的载具相遇。可是他们要稳定地行走在所投入的世界和载具，就要让自己所投入的部分频率跟那个世界和载具相似。于是他们的个体觉又进一步的为了要匹配他们那个世界和载具的频率，觉察的范围进一步的被限缩在那个世界和载具的频率。在那个世界和载具中的他们再也无法觉察到其他的频率。此时这个独立生命
觉察的范围被限缩在载具支源的范围，又名载具觉。这些自身振动的独立生命继承了源头的能力，想什么就实现什么。然而，由于变化的太快了，莫变法深刻长久的体验和探索，在不断的创造出各式各样的世界后，他们渐渐发现，透过压缩他们的能量，他们能创造出更坚固和凝固的世界。虽然变化慢了下来，但能给他们带来更多的感受，也更方便观察、学习和研究。于是，他们就创造出了我们这种物质世界。物质就是压缩的能量。原本这些自身振动的独立生命继承了源头的能力，想什么就实现什么。由于所有的想起就瞬间成为现实，所以他们是没有记忆的。但由于投入在物质世界以后，面对物质这种压缩的能量，物质变成好像无法透过想法改变，取而代之的是，他们设置的物质头脑能够让他们储存和提取他们对于物质的记忆，形成知见。他们从觉察到那些知见来进一步的观察、学习和研究。然而在载具中的独立生命，随着经历的增加，头脑中的知见愈来愈多且复杂，变成了这个独立生命的主要焦点。这个自身振动的独立生命，此时的觉察焦点被头脑中的知见笼罩、覆盖，甚至淹没了。知见的好处是，当他遇见相同或是类似的事物时，就不需再重新认识，而是直接把事物视为是曾经贴上的框架。坏处是，框架会阻碍新的认识。框架加强知见，知见加强框架，循环重复，最后形成牢不可破的框架和知见。最后，这个独立生命的头脑对事物就很难有新的认识，只剩下一堆知见。此时，独立生命觉察的范围被进一步的缩小到它产生的知见。这种觉只觉察到知见，又名觉知。人类的觉察大部分的时间和精力都聚焦在知见，因此目前人类主要的觉察方式就是觉知。反之，如果能以没有记忆的状态存在着，就不会形成知见，觉察的能力就不被局限在知见，也就会变成没有人类的这种觉知。举例，某些外星人有载具，但他们所在的世界没有物质这种压缩的能量，他们就无法形成记忆，就没有知见，就没有人类的这种觉知。进一步说，如果能以没有载具的状态存在着，觉察的能力就不受限在载具，也就会变得没有外星人的载具觉。举例，创世者存有，他们连载具都没有，他们在个体觉的位置，所以他们可以觉察他们内无数世界和无数分形的所有可能性。结论：越高维的生命，越接近源头的独立生命，觉的范围越广越深，但越难聚焦在很小很精细的范围。越高维的生命，能量越轻盈，但是感受越淡越浅。越高维的生命，想起什么就形成什么的能力越强，但同时变化越快，越不利于观察、学习和研究。因此要知道的是，高维和低维并不存在高低优劣的差别，而是效果不同，所以收获不同，体验不同。所以人类的觉知是怎么从源头的觉察发展过来的？从源头觉到个体觉，再到载具觉，最后到现在人类所拥有的觉知。从源头觉的既广且深，无法集中在精细的范围，发展成人类的觉知，虽然又窄又浅，但能够非常集中在精细的范围。这就是源头天生的觉察功能发展到人类觉知的整个过程。